好，谢谢。我想台中要打造成为一个最友善年轻人的城市，所以蔡其昌上任，一定成立青年事务局。我想过去我们有让青年发声的管道，就青年议会。那卢市长执政这四年，青年议会也不见了。那青年朋友很多人遇到我，他们告诉我苦无发声，苦无参与这个城市整体规划跟建议，这个是至为可惜的。蔡其昌为了减轻年轻人的负担，我们在中央要求这个生育津贴，这个养育生这个育儿津贴，从这个每第一胎啊，这个第一胎、第二胎5000，从3500变5000，然后第二胎变6000，第三胎变7000，就是要减轻年轻人的负担。蔡其昌当市长，我们会用地方的预算配合中央，就是我们的国中国小营养午餐免费，而且营养加倍，让孩子吃得更好。那营养午餐免费就可以减轻年轻人的负担，让他们觉得住在台中市会比其他的城市来得更好。我们加速捷运的建设，也是让年轻朋友，让习惯搭乘年轻朋友搭乘捷运年轻朋友，透过捷运的这个设立，让他们可以在这个城市比较轻松的移动，而且降低在这个城市生活的这个成本。那过去我们知道，包括像光复新村这几年也都没落了，这其实对青年的创业来讲都是一个很好的平台。很可惜，这四年我们也看不到他的这个希望。那蔡其昌当选市长，我们会设立更多的共享办公室，让青年朋友在这个城市的创业更加的容易。那我想，这个是我们对这个年轻人啊，打造有城市成为友善年轻人最重要的这些政策。那我必须再一次的回应。刚刚我跟卢市长最大的不同在哪里？卢市长还是一样，他告诉大家中火很脏，我比卢市长感同身受，因为中火就在我们台中的海线。中火谁盖的？为什么会有中火呢？是国民党执政的时候盖的，当时我们还去抗议。卢市长很年轻的时候就当省议员，他当了那么多届的立法委员，我从来就没有看过，当我们在街头跟国民党对抗，为了中火的这个兴建的时候，我从没有见过他讲过一句话，挺我们，哪怕一滴滴就好，他从来也没有说过话。好，他当了市长之后，哇，这个态度就完全变得不同了。那变得不同也没有关系，只要为台中的空气品质好，我们都可以来做。但是为什么他要阻挡这个燃气机组的兴建呢？这个很多朋友都知道啊，谁在做这个煤炭的生意？哦，这个我想大家不言可喻。更重要的是什么？为什么退场跟拆除的差距在哪里？卢市长的环保局可能没有认真的告诉他什么叫做退场。当中火的燃煤机组一宣布执照拆掉退场之后，卢市长他手上就握有未来要如果这个中火的这个燃煤啊要重新启动十几张的建造在市长的手上，那卢市长不知道吗？他会轻易的发吗？好，那为什么蔡其昌主张说应该部分不要全部都拆？我跟他最大不同在这里，因为我是有国家安全意识的人。如果中火的煤气全部拆光了，我们改成全部都燃气。那这个燃气大家知道，台湾的气体的储存大概只有这个15天左右的时间。那如果万一台湾海峡被对岸封锁，如果有一天像现在，像前两年这个船啊，船运啊非常的贵，甚至没有船可以运，那台中、台湾就会停电，台中就会停电啊。当卢市长沾沾自喜的说他的经济造商有多好的时候，这个时候他很清楚的，他又切割了。他把中央没有电的事情又怪别人，一定是中央要负责的。可是招商的成绩，他却沾沾自喜的引以为傲，说：“哎，这个是他的成绩。”市长不可以这样做了。市长要让台中不能够停电，而且市长要把空气做好。所以，当蔡其昌的退场跟拆除最大的不同在于，当台湾被包围，我们没有电的时候，那时候的卢市长他可以决定啊，他可以决定要不要重启啊。如果卢市长在当时他还是决定不要重启的时候，不好意思。南美没有一座机组可以重启，这个就是一个市长有没有国家安全的意识，这个就是一个市长肯不肯负责任，对于这个城市有没有电的问题，有没有肩膀，要不要承担的问题，这个是蔡其昌跟卢秀燕市长最大不同的地方。很可惜，他连当了立法委员当那么久，他说副院长很少提案，他不会不知道嘛？正副院长在立法院是没有在提案的。我为了解决这个中火的问题，我还特别去提了一个案子，叫做以气换煤。这个不就是蔡其昌应该做的事情吗？
国民党还不支持，卢市长还卡那个建造。好，谢谢。